But if you close your eyes， 欢迎回来，我是 Ransom。 今天呢，我们就回了我们的第二集的讲话有讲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讨论的东西主要有两个。第一，就是我们的频道终于改名字啦，改成Ransom TV。 为什么我会改这个名字呢？因为如果你有关注我上一个的公会老公第一集的话啦，我就是有说过我们频道要后面加什么什么 TV， 因为我们要改变我们频道的属性。至于为什么要改到频道的属性呢，我上一集就有解释了，所以想要知道的话就可以点击这边，我会放一个 link， 一个 link 在那边，大家可以按进去看上一集。第二个的东西呢，就是我们今天主要讨论的东西，就是 Vlogger 很难做。为什么我会讲 Vlogger 很难做呢？首先我们有六个 point， 那六个 point 都是关于为什么我会讲 Vlogger 很难做。不讲这样的，我们立刻讲，直接进第一个的 fact。 第一个 fact， 当你在外面播你的 vlog 时候，你对着你 camera 讲话的时候，别人就会用一种不懂什么眼神来看着你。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我之前就是有试过要自己试的啦，自己试的第一集的 vlog， 可是我就是在 shopping center 里面，可是我走下我就跟着 camera 讲话的时候，那些人就这样子看着你，一直总在不理什么眼神，什么眼神都有，鄙视你啊，或者是你在做我摸啊，怎么一种很怀疑的眼神看着你啊，然后你就会感到很害羞，然后不再，如果你没有勇气的话，没有降大勇气的话，你是绝对做不到一个 vlogger， 因为你除了要忍受人家对你的眼光啊，那有时人家还会在旁边那边小声小声这样子讲你啊，那个 vlogger， 你看那个不懂啊，对着 camera 讲话啥的呗，是这样子哦。如果你真的是没有这样子勇气的话，你是做不到的，你只会失败。不过我会继续在这一个月里面去练习我胆量啊，然后去习惯这一种给人家看的眼，因为真正来说，我是讲11月到12月嘛，我们会做 vlog 的话，所以10月就是我的练习时间，我会把握时机的，所以放心，一定会有 vlog， 每天都会有 vlog， 11月12月就一定有。11月的话，有可能我有读书那几天那八天的话，有可能一下子有一下子没有，不便之处就请见谅啦。第二个 fact， 你要找到适当的题材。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因为讲讲你，如果你今天你哪里都没有去，你只是在家，然后你也只是过着你日常生活，只是在那边打 game 啊，上下 Facebook 啊，什么都没东西做，给人家感觉你这个的 vlog 是很无聊的，所以你要去找适当的题材来增加 vlog 的趣味性、趣味度。就很像讲我之前有介绍过的，大家可以去找一下的 channel 叫做 Real Joshua S， 为什么会，他也是一个 Malaysia 的 vlogger， 他的那个 vlog 的名字就比较特别，叫做孩子日记。他有一集是讲到做 vlog 不一定要到处去走，只要在你家，你也可以自己去找你的所要拍的题材。找不到题材你不能怪人家，因为这是你当初你自己要开始的，你开始了你就要坚持下去，你要自己去努力的找题材给大家看，而不是在那边抱怨天抱怨地，说没有题材怎样办，没有诶，又想不到东西，又没有东西做，又没去了你，哎呀不要拍了啊。哦，我就非常喜欢看他的孩子日记啊，然后他的孩子日记真的很好看，他也是一个让我想做 vlogger 的人。另外一个就是 Sean Lee 就每一天都会 upload 一个 video， 讲他一整天的行程，不过他是时常到处走来走去的，所以他的 vlog 很丰富，我也很喜欢看他的 vlog。 第三个 fact， 做 vlog 的要抓准时机。为什么这样子讲？你要抓到刚刚好那一个 moment， 这样美丽的画面你要会抓准那个 moment， 如果你抓不准的话，整个 vlog 就变到一部分没有这样好看了。第四个 fact， 我们也有自信心。为什么我这样子讲我们有自信心？如果你没有自信的话，人家看一下看你，你心里面的那个要拍 vlog 的心就会动下，然后整个就垮下来了，然后你就没有再有信心去做你的 vlog 了。所以我们对每一件自己所做的事情都要有信心，我们不要怕结果是怎样，不要怕别人会怎样看你啊，或者没有人看的那个 video 啊，只要你是享受那个过程，你有努力去拍的话，你觉得你已经尽了努力，就
就算结果是再怎样都好，都会心甘情愿。如果你没有，你做一个 vlog， 你没有自信的话，根本不用再去想要做自己的生活 video。年来开相机起来，你都没有这种信心的话，真的是不用做。我会从今天开始训练我的自信，还有拿着相机讲话的那种给人家看的感觉啦。总之到我会想办法去克服这些，在即将来临的11月12月做到最好看的 vlog 给大家看。第五个 fact，这个我认为是最严重的事情，因为如果你要做一个 vlog， 一整天 round down 下来，你都要拍你的东西。如果里面有一拍完了，你就可以直接 upload。还有你要剪辑，剪辑是一个很麻烦的东西来的，你就要去牺牲你的睡眠。你看，你一整天下来过后，你用了你大概十分之九了，可以这样讲，十分之九的时间去拍你的 video， 剩下十分之一是你的睡眠时间。可是你要抽。大概从里面抽五分之一的时间来剪辑你的 video， 因为你如果你是真的要每一天做的话，是非常的累。你每一天都要拍了，然后你还要去剪辑，剪辑完了你还要去 upload， 你的睡眠时间就会直接从降长变到降。我们看到 Joshua、Sean Lee 啊，一些人的日记，还有很多，其实世界上很多很多地方都有很多的 vlog， 他们真的很辛苦。当你们看到他们的 vlog 的时候，你觉得再不好或者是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提出啊，可是不要以骂的态度。这样他已经很辛苦拍给你们看了，你们还要去骂他的话，你不觉得心里过意不去或者什么的关系？因为我要表达的就是真的很辛苦做 vlog。 第六个 fact，要有毅力。很像 Sean Lee， Sean Lee 是从没有记错是七月多，今年的七月多开始拍他的 daily vlog， 他的 daily vlog 坚持了从七月到现在已经三个月了，坚持了三个月。我是大概从八月样子开始追的啦，他每一天真的是每一天都有 upload， 他有这样子的毅力我非常的佩服的。另外还有 Joshua， Real Joshua SE， 就是他的话语名叫池伟成啊，他做 YouTube 大概也有大概三年吧，然后他的孩子日记到现在已经做到220多集，想不到还有这样的毅力啊，可以拍到200多集。我也会坚持下去，我到我要做的我一定会坚持下去，不会半途而废。如果你是说我的半途而不会半途而废的意思，讲不会直接一下子中断，或者说之后讲，因为我是讲每一天一个 vlog 嘛，11月12月。可是如果讲开学过后呢，我就不确定可以每一天一个 vlog 啊，因为大家如果上过学都知道，上学已经占了很大，占了你三分之二的时间，还是三分之一时间你要做什么？要做你的功课啊 assignment 啊，然后又有考试啊，然后又有那些我们还有一种网上的功课啊，那些还有 project 啊。11月12月过后我就不确定可不可以每一天做，可是我一定会做了，一个星期礼拜应该会有一次的，希望大家敬请期待。谢谢你收看今天的功课有功，我是 Ronson， 我们下一集再见， Chill Rack、right。